We have the Super Sock. So think of a bean bag on steroids. It's been lifting for a while. It's been eating a lot of chicken breasts. It's just ready to fuck your life in half. Jesus. Super Sock. This is the Super Sock. So, you know. Super Sock.开心的念叨确实非常的有趣。Mark San 他们这个出了蛮久了，做了蛮久，我入手都小两年了。好，今天其实他们有一款新产品了，这个是 Mark San 老哥寄给我的，我们跟大家讲一下这个。但是说这个趁着机会把这个拍一下。好，就是之前大家有一些 GT 他们拍过一些打这个叫 Super Sock 是吧？就是超级袜。好，我们刚才就是我们也可以打我们自己的 Super Sock， 你自己的袜子啊叠一叠就放一个进去，你填两个都应该填一对都没问题。好，你只需要灌一点点，因为我这瓶已经都没气了，已经都没有了，最后一点点，你看看还是 OK 的，还是可以拿你的臭袜子，好吧，可以去熏熏人的。好，那它这个结构呢，你看到核心的就是底座嘛，然后充气口在底下，然后上面这个好像一个套筒还是叫什么，这个苗的那个是吧，延长筒。好，其实怎么说呢，如果你是用来打袜子这种呢，甚至说好吧，怎么就做个演示吧，你可以对，直接就把它填进去，然后袜子就从前面塞。好，其实是一样的效果，其实是一样的，因为它并不需要特别的，你知道袜子嘛是吧，然后你就再退出来是吧，退出来这个好像就真铁那种，打完之后退出来你就这么一个壳。当然你需要一定的剪辑哈，一定的剪辑把那些不好看的镜头剪走啊，这样你都啊找回点那个感觉，好吧。然后呢，如果说其实这个套筒呢，怎么说，你套上它之后呢，它更适合，就除了填东西之外更适合什么呢，比如说有接下来这几种啊，几种类型的给大家第一次看一下。我们今天介绍这些都不是 BB shower 的， BB shower 我们之前介绍过的，其实 BB shower 就好像是大号喷子一样，其实没什么太大乐趣。好， BB shower 就可能像那种，但这个是 GMP 的啊，它其实是打这种可以发射这种真正有一个橡胶的这种什么啊，这个就是硬壳的。它打一个洞，它也有这种EVA 吧，对，这种软 foam 的这种啊，也可以是吧，它就是这个气体啊，喷这个气体是吧，可以喷一定的距离啊，就类似于这种啊，这种其实就是非常适合什么呢，如果你是带这个套筒的话，你这个也是可以塞回去啊，这个是手感是确实非常不错啊，这个你看是吧，这个粗度啊，怎么说这个粗度，这个应该是 MacBook， 可能是 MacBook， 我记不太清啊。然后它因为它前面是这个软的，它外部这个壳也是胶的，前面这个软的这个头可以拿下来。它这个就正好是能套在外面啊，套在外面真的好。那 GMP 它原装这一款的就不行，因为它这个直径是刚刚好，你看到它这个都是硬的，这个就没法固定在上面了啊。但反倒说 MacBook 这款Foam 的这款呢？这款完全软的，它是可以，你可以套在里面的，它套在外面也不行啊，因为它是软的，你可以塞在里面，哎，所以这个三种你看，好，在外面，在里面，还有一个中间的，它这个其实原本给的是送这种，看到也是这种 EVA 的，说软弹还是叫什么，它其实打软弹用的，这个你看这个就刚刚好，这个直径是吧，刚刚好，它用来打这个，其实但是像我们说的，你打袜子也不是不可以啊。我们就打袜子，这个非常香。那给大家演示一下哈，其实这个我们拿这个啊，拿这个套在外面的，是吧？然后其实我这瓶气已经没有了，就正好在我这个环境是 OK 的，用来做这个演示。对，你看基本上没什么气了，但是其实作为演示来讲已经完全足够了。我们刚才拿的是320A1 嘛，是吧？最后我们换这个 GL06， 是吧？然后对。想象一下，它是 Super Sock 的臭袜子，还是 OK 的，还是 OK 的，虽然是一个什么尿蛋的这样一个形成，但是 OK 的。然后就是这款最近他们的新品，这个 Airsoft 手雷或者还是叫什么的，反正它就是，对吧？就是你这个，这个一拉开，一拉开之后，然后往地上一甩，
地上一丢啊，就这样转转转，然后那个 BB 弹是吧，才可以啪啪啪啪啪啊。这个好像国外他们这个 war game 还是什么，就蛮受欢迎的啦，这种类型的产品啊。我这个还是成底的啊，这个成底的，这个是因为他们之前借过，但我个很给力。这个我们其实这个类型的产品我不是很了解，我不是很了解啊。但是就说这个我这其实说说我们自己的流量好吧，帮人家带货也算不上。包括他接后还给我寄了这个他们的替换的这个底座，升级后的底座了。就现在好像现在卖的版本都是已经换过的啊，就是原本的这个是一个胶还是什么塑料还是什么尼龙的这个塑料底座了啊，现在是这种铝合金的底座，就更耐用了，然后更耐用一点。好吧，这个我就给大家看一下，如果你之后准备要保养啊或者什么的，就一个这么一个过程吧。好，就是这个底盖，你先把这个底盖拧掉啊。可能略紧了，它是用工具，其实我们后来试了用手，用手第一次可能略紧了，但是其实应该也是可以的。好，你只要按住前面了，然后把它转下来，它替换的其实就是这个底盖，这个橙色，你只要把上面的这些欧圈黑色的那些，还有底面这个蓝色的全部拿下来，然后放回到这里，对，相同的位置啊，然后里面其实里面还有两个这个东西不用动，上面这个东西不用动。你看一个球，一个蛋蛋哈，还有一个弹簧，然后就是像这样放，是吧？这个形状这样放，然后再把它装回去，拧紧就可以了。啊，然后这个结构呢，我就拆开换的时候，我才发现了，给大家看一下它这个结构，其实前面就是这样的。啊，这前面是灌气口，是在顶部灌气的。它回装的时候你要注意，就是说它，这个瓶身上这个你看到，这里是其实是入这个 BB 弹的地方，它其实里面是这种，我不知道怎么拍清这里，你看到这个 BB 弹应该就是顺着这个墙壁有没有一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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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你可以把它填满的基本上，好吧，然后把它再装回去，当然你这些东西。动作是要在装回之后去做了，我们这里就可以给大家演示一下，它这个入气口呢，要跟这个瓶身的这个口呢表示，就是对住，就是这就对住，意思就是说，在它对面啊，对面去对，好，大概是这里吧，来看，就是这个口在这里，入气口在这里，好，然后就是摁住前面这个，顶住前面，再把它拧回去就可以了。啊，你可以之后如果说有些零件什么，我看到好像这些零件都有单独，淘宝上都有单独出售的。啊，底座还有什么一些欧圈密封的，还有弹簧啊什么的。啊，如果好像蛮耐用的，我看到这之前这个好像有个老外这个评测，他用了40多次 OK 的，还是 OK， 还是完全没什么问题。啊，这个是他的这个新品了哈，我会放一些他的这个实际的效果，还有他们的这个。一些更换的详细的演示，好吧？关于这个替换，对。然后这款我最近看到是，其实我个人是蛮感兴趣的，因为我最近看到就 TMC 他们好像进了好多用，应该去卖到海外了。这个当时我就觉得这个一定会这个迟早会发光发热，我觉得这个有点塔格那个味道，但又不像那个那么硬核，是吧？那个你可能真的要，所以说烟花爆竹类的这个产品，有一些可能你还有一些许可、一些证书。好不好？它那个就是对，而且实在太贵，这单价是太贵，对吧？这个性价比就高多了嘛。就你也可以找到很多类似的乐趣。那就是这样啊，希望这个也帮大家做个参考，好吧？希望对你有帮助的话，记得订阅、分享、点赞。我是太极，我们下期再见了，拜拜。